天温度波动比较大，流感还是处在一个好发的季节。甲流以后呢，天天咳嗽，喉咙有异物感啊，很多朋友呢粘稠的痰液咳不出来，用力咳嗽呢反而导致喉咙肿痛啊，痰液依旧顽固。尤其是夜晚睡觉的时候，咳嗽加剧啊，严重的影响睡眠。即使服用多种的止咳的药物呢，咳嗽仍反复发作。部分患者呢，甚至可以发展为慢性支气管炎、肺炎、哮喘等疾病。咳嗽呢，其实在我们心外科呢也是非常常见的一种术后的症状。大家看我查房的视频啊，我就经常鼓励病人咳嗽、咳痰。那么临床中呢，五花八门的止咳的药物非常多啊，比如说右美沙芬，它主要是通过抑制盐水咳嗽中枢而发挥作用，对于无痰的干咳效果比较好，但是对有粘痰的情况呢，无法有效的解决痰液排出的情况。安秀索呢，则侧重于稀释痰液，促进痰液排出，不过抗炎效果呢相对较弱。那么还有一种药物呢，比如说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啊。它的成分呢比较简单啊，就是菠萝蛋白酶和猪胆粉两种成分。菠萝蛋白酶呢就是从菠萝中提取的天然抗炎物质啊，可以裂解粘性的蛋白等堵塞物啊，就像小剪刀一样把痰液剪碎，方便人体稀释后呢排出，堵塞物减少了，咳嗽就缓解了。猪胆粉呢，顾名思义就是猪胆打粉而成，它也有一定的止咳平喘的作用。这两种成分结合呢，既能快速的缓解咳嗽症状，又能从根源上改善呼吸道内的环境。对于流感呢、百日咳呀、咽炎等急性呼吸道疾病引发的咳嗽呢，以及慢性支气管炎、肺炎、慢阻肺、肺结节等慢性病啊，伴随的咳嗽都有用，老人小孩也能用。大家在家里呢可以备上一些。还有一点呢，大家要注意，大家选择止咳药的时候呢，尽量避免成分中可能含有麻黄素、麻黄草这一类具有成瘾性的药物啊，长期使用呢，它具有一定的风险。冬春季节交替，流感和咳嗽进入高发期，要是有了咳嗽的症状，赶紧找医生瞧瞧。咳嗽的原因多样啊，及时就医就能避免误诊，对症用药，不给健康埋下隐患。